大家好，我来到了那个全宁一路啊，这边有一个旺铺烧猪饭，这个空铺子烧猪。然后之前这边是有一个长沙米粉的这个铺子的，这里呢，上面写的烧猪娃的。然后这个地方叫全宁一路啊，六渡桥站的公交车站上面写的是全宁一路全宁一路六渡桥站的。然后这里面有很多空铺子，我上次来手机内存不够了，然后我就没拍了。这个里面是一些美食街，以前都是做吃的了，门面烧猪的。那这大铺子、小铺子，什么铺子都有了。真的，我觉得这几年都太卷了，然后反正生意不是蛮好做。大家投资啊、开店什么的，真的要慎重，知道吧？这个门面烧猪的，有什么不清楚，大家可以问我，知道吧？我也大小小做了20几年生意。这个铺子烧猪的。这个地方属于一个老城区的。这里铺子烧猪的，出租房屋，租房子的。这附近有老房子租完了，这个有门面烧猪嘛？门面出租啊。你们自己导航定位到那个远东巷这里来啊，远东巷这边来。这边还有个铺子烧猪的，这边以前一条都是美食街的了。门面烧猪啊，都有房东电话啊。你们来的直接联系房东，算了，我也不收你们的钱，也不收中介费。这几年都很不容易，我也希望每一个粉丝都能够过得好，过得顺。现在都是做烧烤、做宵夜啊，做吃的、做餐饮的什么，不是有些粉丝要找那个搞那个叫什么烧烤啊、炒饭的什么，我觉得搞2-3个人，搞2个人、3个人多了，搞2个人合伙做个小铺子，炒个饭呐，再搞个外摆呀什么的。这个铺子烧猪的，以前这个超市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搞2个人搞那种小铺子啊，合伙啊，是不是啊？一个人出不了多少钱，然后又可以外摆呀，然后自己做点那个做堂食外卖啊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地方就叫做六渡桥远东巷啊。你们想创业啊，想找铺子、找摊位啊，关注双2哥就行了。只要是我的粉丝，我也不收你们的钱。然后我有空闲的时间，我就跟大家跑一下，是吧？我下雨一般是不出门的。然后网上有很多套路啊，割韭菜啊，然后什么的，真的大家我觉得要慎重，知道吧？因为现在这个钱非常难得赚，知道吧？真的钱很难得赚。我觉得，个人觉得啊，那个租金高了的铺子不租，然后转到几到手的铺子不租，然后再就是什么各种套路的啊，他有的是那种。因为怎么说呢，我不好说，知道吧？我网上有很多那种割韭菜，然后坑人的那种东西。我说了，我容易要得罪那些人，到时候别人过来攻击我啊，我还蛮麻烦。本来我一分钱也不挣，大家纯属自己义务帮忙，对吧？没必要去趟这个浑水，对吧？我只能说客观说，也要大家谨慎一点投资。是吧？你每付出一笔钱，都要想了又想，考虑又考虑，不要轻易把钱就给出去了。你给出去很容易，但是你挣的话就很难了，挣不回来的这几年的钱。